们好，我亲爱的小可爱们，我是外场嘉宾小贾，我是大可。2021年最期待的两档选秀综艺《创四》和《青你三》都已经开始录制了。大可，我掐指一算啊，他们的初舞台应该也都录完了，估计第一期呢，很快就会与大家见面了。这两档节目绝对可以说是相爱相杀，一直都在暗暗较劲。《创四》刚露头制服，《青你三》就紧跟着公布了119名训练生的名单，第二天又晒出了练习生大片啊！相信有很多小可爱还都不太了解这群阳光帅气的小哥哥。没错，那这期呢，我们就来带大家认识几位青你三的人气小哥哥的实力吧。话不多说，第一位，他乐华娱乐的帅哥唐九洲，北京邮电大学工业设计高材生啊，学霸级的男神。他长得好看就算了，字写的也好看啊，温柔的同时又兼备着可爱。唱歌跳舞部分呢，你们自己来品评。我最好的年纪，但说没关系。你这个节奏卡的都乱了，哎，不行不行，唱跳。再说。再说没关系。乐华娱乐说，这个锅我不背。我还是比较期待唐九洲啊在青你三中的唱跳表现的。我感觉啊，他一开始想要出圈啊，大概率只能靠综艺感了。让他在舞台上唱跳，对他来说那还不如让他去捡一本图形推理。哎，来自学霸的这声压制啊，希望他能在舞台上发光，能靠自己的实力吸引越来越多的粉丝。那个还想补充一句，唐九洲还是戴上眼镜好看。下面这一位啊，易安音乐社的孙艺航，他之前是18楼的，比易烊千玺去的还早。16年呢，因为某些原因就跟着黄睿加入了新公司原计划。18楼挖掘的小哥哥，那颜值实力这里真的没得说了啊！论唱功不好的吉他手，不是一个好舞担是什么样的？哇哦，他跳舞真的是太帅了。我的天，除了帅我还能说什么啊？他一直都是默默进步。没错，他的第一首原创单曲呢也很有那味儿啊。我从灿烂走到苍白，黑夜的单边被子甜美，泪曾是黑头三岁，夜扫不了心思魔鬼，想把重庆的魂。哎，我发现重庆出来的人都很会 rap。 哎，01年出生的他呀还挺给人惊喜的。我喜欢。相信这次2021年的青你三，他的舞台肯定会更惊艳。没错，是我非常期待的一位实力选手。下一位，于景天。哇哦，这位可真的是有点东西的咯。也是我个人非常看好的一位哦。2019年参加韩国101选秀，初舞台评级获得 A， 以19位进入决赛。虽然说没有最终成团吧，但是他的初次舞台表现已经足够让很多粉丝宝宝记住他了。没错，表情管理全程在线呀。于景天呢，作为有海外训练经历的练习生之一，拥有着较高的人气和粉丝基础，同时啊也拥有着丰富的舞台经验和选秀经验，还有着和年龄相貌不符的烟嗓。忘不了的爱，但结局难更改，我们能把你留下来，更不像他能给你一个期待的未来。太惊讶了，我的天哪。不是，关键长得帅跳舞还好。这也太可了吧，完了，我又是一个见一个爱个了。我们花心大坑上线了。我就问，这能不爱吗？我就想要问问，这还不能出道吗？是呢，如果他要是不出道啊，那可真的是天理难容了。可不，小可爱们给我奶起来，快快快快！而且啊，听说他们公司还有淘60%的控股，虽说韶音娱乐很多人还没听说过吧，但是实力还不错哦，资源也都很好。没错，我觉着他有大热出 C 之势啊。哇，还记得那个定律吗？出 C 即中 C 啊！我的天，于景天很有可能最后是第一名出道哎。哦，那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如果真的预言成功了，记得回来刷一波预言家本家。
刷刷。下一位又是一位重庆王，参加过中国新说唱，因为一首 rap 火起来了。他的歌啊，成功的洗脑了很多人，他就是暴扣哥王浩轩。这次他竟然又来参加青你三了。是的呗，可以说这几年他参加综艺已经到了无孔不入的地步了。哎呦我的天，他之前的一身黑白貂那真的是让我印象深刻哎、嗯、这次他不会在青你三里再穿貂了吧？我觉得肯定得穿。因为他的貂无处不在，不仅上节目会穿貂，打篮球会穿貂， MV 会穿貂，就连节目采访他也要穿一身死亡芭比粉的貂。哇，王浩轩用貂成功的吸引了大家注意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想要热度高首先得有貂。他的风格呢还是比较有特色的，属于那种吐槽的感觉。对，论沙雕啊，他绝对是第一人，你知道吗？毕竟在我心里 rapper 都有一颗沙雕的内心。没错。我觉得他这次想要在青你三出圈，还是得拿出点像样的作品。哎，毕竟呢今年青你三还有张思源和 Doggy 两位 rapper、哎、一个说唱听我的，一个说唱新时代的，哎呀那实力也是比较厉害。确实哦。下一位拥有着搞笑细胞和有趣的灵魂，有着精华版李光洙的称号，哎，他就是连怀伟。在第一季青你当中，就凭借着自己轻松的台风和优秀的舞技，吸引了一大批的粉丝。没错，对于连怀伟再次参加青你三，很多路人都发出了不支持回锅肉的声音。嗯，但是我们呢，还是很看好连怀伟的。嗯，对，毕竟现实生活当中，他们需要更多的机会展现自己，就像我们高考失败复读一样，人家唱跳 rap 都拿得出手，对吧？对呀、啊，而且舞蹈实力也没得说，头发丝儿都会跳舞、哎，屁股都能卡上点的那种。我的天哪！Vibrate 这首歌是我认为他的个人单曲当中单曲循环听不腻的那种。偏爱猎物，偏爱追逐，爱无忧无虑，自在的乐土。哇哦，这嗓音是金子总会发光的啊！我期待这一季连怀伟能够占一个出道位，期待期待。没错，好了，那这期呢我们就先安利这五位人气小哥哥，优秀的练习生其实还有很多，下期我们接着安利。嗯，哎，你们可以猜测一下下期会有哪几位小哥哥，把他的名字写在留言区，最后别忘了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哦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爱你。